早上好，各位。这个坐在下面听啊，还是很有感触。每次在乌镇互联网，我们在这儿分享一些对未来的看法，一些思考。特别是过去1年，这我呢昨天已经分享过了，今天有这个机会啊。刚才讨到这个像传统经济，像互联网经济或者数字经济转型啊，我呢个人这么觉得。未必每个企业一定要转型，但是每个企业必须都要升级，啊，这个因为未来变了，市场变了，规模变了，人数变了，量变了，所以你不变啊是不可能的事情。阿里巴巴自己，大家觉得今天的阿里巴巴，其实过去18年，阿里巴巴至少经历了无数痛苦的转型和升级，啊，无数次痛苦。今天的阿里巴巴绝不是18年以前。今天的阿里巴巴也不是1年以前的阿里巴巴，我们已经做过了，内部看看都非常之艰难。我记得有几次的转型一定是痛苦的，啊，转型一定是痛苦的。前几年大家在讨论，我记得9年前我们内部讨论最竭力的一次决策，就是我们应该把这个公司变成数据公司，啊。因为我们认为未来是云和大计算数据，这是9年前的讨论。另外一种，我们抓住移动互联网这一波，把自己变成移动搜索、移动社交，特别是社交是我们看得非常清楚，一定会赚钱，而且社交会快速成功。但是云计算、大数据，基本上我们30年都不知道它怎么挣钱。但是我们知道这是趋势，这是今天可以赚钱。那你要第一，要不往未来走，一种是往未来10年走，一种往未来20年走。我们最后决定选择的路径往未来20年、30年走。但这个决定最痛苦的就是说，第一，你根本不知道怎么挣钱；第二，你即使做了这个决定，你都不知道会不会活下来。只有全体的统一才准。后来出现了整个移动社交啊、移动各种应用出来以后，有没有痛苦过？当然痛苦过。但是我们知道，我们选择了未来，就毫不犹豫，只能这么走下去啊！直到今天为止，大家对云计算、大数据啊有点感觉起来，大家这是个趋势未来。我们呢是在9年以前做了这个决定，今天看来这个决定是正确的，但当时这个决定是极其之痛苦的。还有一个决定是5、6年以前，大家都开始都在 PC 上面做电子商务。突然，我们认为这个移动互联网、手机这个购物变成一定是个未来。但那时候做这个决定的时候，移动手机购物只在整个购物过程中不到5%。但你如果不做这个决定，还要不要做这个决定？也许真不往 PC 走，而且不往移动手机走。但我们的感觉一定从 PC 走向手机。但是当时我们内部讨论的过程，这个手机这么小的屏幕怎么购物啊？大部分的认为手机太小，不可能成为电子商务未来购物的趋势。后来我们认为，不管怎么样，这一定是未来，因为年轻人并没有觉得手机屏幕小，是我们这帮老头子认为手机屏幕小了。所以到今天为止，这个痛苦终于是值得。我们那时候叫 all in 无限。今天在双11，近90%的交易量在手机上实现。所以，一旦要做出这个决定的时候，是极其之痛苦，在走的路上也是极其之痛苦。所以，各位，你想好了没有？第一，今天从传统经济走向数字经济是必然，你选择也得走，不选择也得走。但是关键是怎么走？我相信今天已经不需要说我要不要走向数字经济，我相信绝大部分已经达成，我必须往这个走。但是怎么走？刚才我觉得华为那个同事讲的非常对，领导力，第一要改一把手，啊，你说改革改了半天都改下面的人，不改上面的人不行，脑袋不变是不行，你只有一把手，领导的改变，领导的升级，领导力的升级，企业也一样。你小企业的时候没问题，想各种各样的招数。你到企业一定大规模，超过1万名员工，超过100亿收入的时候，这个领导者一定是必须升级，境界很高。你境界高，未必做得了企业，做成大企业。但是你是一个大企业的领导者，你必须境界高，因为你必须思考的。我们经常讲，赢在细节，输在格局。大企业一般都输在格局身上。
因为大企业的事情太多，你必须站得高，看到什么问题是今天一定要跨过，什么问题可能是明天跨不过，所以这些的优先级才是领导力。第二呢，组织要变革。很多人说我战略变了，但是我组织没变，依旧是张三干、李四干，所有的部门能变。我跟你讲，这永远停留在大家是学术讨论上面。我们今天看见经常有人各个部门，从政府到机构到所有的商业都讲啊，我们要改新，我们要转型，我们要升级。第一，领导没变；第二，组织没变，都瞎扯。第三，我们愿景变了，我们不断的 review 未来原来我们判断10年是这个样子，哎，这个未来会不会有变？如果愿景变了，组织必须变，领导力必须是提升。只有这样去思考，我相信我们才有可能这个。至于另外一点，什么叫新经济旧经济？我自己觉得，新经济是短暂的，未来我刚才同意那个 WF 的那个朋友讲的，就是什么新经济旧经济，最后就是经济，此时此刻称之为新经济。我们讲的新零售、新制造、新技术、新能源、新金融，是在这几年内称之为新，过几年就是老了。过几年成为所有的变，就没必要提出新的概念，是希望大家记住，我们今天面临这么一种挑战，这么一种机遇，你必须改变自己。衣服今天新，明天就旧了呀，企业也一样，对不对？所以我觉得这是我希望大家要记住我的看法是，人人都需要升级，但未必所有的企业一定要进行那个这么另外呢，我想分享这个几个观点和看法。关于实体经济和虚拟经济，我认为实体经济和虚拟经济，今天我们国家很多事情把它对立起来。实体经济和虚拟经济是一个货币的两面，不能讲大力发展实体经济就不要发展虚拟经济。什么是虚拟经济？一般泛通讲金融为虚拟经济。我们国家要发展实体经济，但一定要发展好虚拟经济。虚拟经济我们过去是发展的不好、不完善，而不是不要发展，这两个千万不要对立起来。实体经济离不开金融的支持，金融更离不开实体经济。所以我们现在讲的过多，要发展实体经济，但是把那个忘掉了。我们国家的虚拟经济，尤其在金融领域里面，是发展的太不完善，更要进行发展只有这个样子才是正常的。第二，发展所谓的实体经济，又把它统一称之为制造业。实体经济中一个重要的组成部分是服务业，服务业和制造业也是一个硬币的两个方面。尤其像我们这样的发展中国家，像中国14亿人口，没有现代服务业，我们怎么解决就业？大家挖空心思在讲，我们要大力发展制造业。制造业接下来的趋势是 artificial intelligence robots， 就是人工智能和机器人为主。今后制造业不解决就业，就业会越来越少。我们的就业到底该去哪里？如果我们的技术为技术而技术，为先进而去先进，让很多人失去了就业，让很多人不知道茫然的时候，我们社会真出问题了。要真正做好的是，这帮人出来转型出来的该干什么？所以我是觉得，首先要大力发展现代服务业，而且美国的制造业，我昨天强调了，美国也欧洲很多制造业的先进，是因为他们把低端制造业转移给了发展中国家，在中国进行起来。美国大力发展现代服务业，在金融体系，在其他的高科技领域起来以后，因为它的制造业会越来越高端，所以制造业的高端，首先要建立强大的现代服务业基础。更何况未来没有纯制造业，没有纯服务业，未来的制造业一定是服务业，尤其到了 IoT 时代，你的纯制造时代已经过去了。未来的服务业一定是制造业。我昨天也讲过一个例子，你说海底捞到底是制造业还是服务业？海底捞大家都认为它是服务业，我认为它是个制造业。它从火锅料的采购到拼成各种的一路切一路剥一路刷，其实只有服务员端上来那一刻，它是服务业。你说 BAT 是制造业还是服务业？我们是制造业。
我们是制造了大量的数据，处理信息制造过以后，跟别人去分享。所以有的人说，我只做服务业，我不做制造，以后我只做制造业，我不做服务业，我觉得都不靠谱。我们要去思考，用辩证的思考，看未来的形势，判断未来的趋势，然后来调整你这样的策略。所以这是我的看法。我们国家，特别是发展中国家，非洲、东盟、东南亚一带，我们一定要思考到，高科技来了以后，我们人该怎么办？现在人人都在担心就业，人人都在担心会拿去工作，但是我们一定会不缺工作，只是我们缺乏想象力。这是我想的一个看法。我们国家要大力发展实体经济中的现代服务业，并且我们大力发展在数字经济。我刚才忘了一点，什么叫我们阿里巴巴怎么转型？什么叫我们走向数字？9年前曾决定我们整个阿里巴巴走向大数据云计算的时候，我们讲过一句话，我在公司内部，那时候我让曾明给记下来，我说我们一切业务数据化，一切数据业务化，我们所有的业务必须数据化，因为只有所有的业务变成数据，我们才有可能进入数据时代。但是未来我们所有的数据要业务化，因为只有这样，数据才会社会服务，为客户服务。这些问题，我觉得你要用制度去保障，用组织去保障，用人去保障，保障你的信念，保障你的相信的未来。最后，我也想谈个观点：我们今天，我们所有的人，不要去纯考虑数字经济啊、传统经济，好像我很传统似的。其实我们今天很多传统经济啊，技术含量非常之高。很多这个 digital 数字经济，我觉得其实也不咋地。我觉得他们还是胡思乱想的。我们今天要真正要考什么叫做新经济者，其实是创造力经济、想象力经济。我们去创造，我们去想象。只有创造力和什么是新？新就是创造力、想象力。所以呢，我觉得我们不能因为自己的知识欠缺，不能因为自己的境界呈现，阻碍了自己的想象力。我们更不能因为自己的境界比较低，我们自己的想象力比较低，我们的知识结构比较低，去限制别人的想象力。所以，想象力经济和创造力经济就所谓今天的新子，因为我们很多未来今天是很难想象的，真是很难想象。30年以后。过去人家想象不了 ，BAT 在短短的，我们是18年走到今天，你怎么会这样？但是大家没去想象，我们18年，估计别人80年的努力没有我们18年多，别人80年犯的错误没有我们18个月犯的多，别人80年所加班加点没有我们18年多，别人18年来，我们18年来的坚持也比别人毅力大一点，但是未来的18年、20年。无数的企业、无数的组织会因为互联网发生巨大的变化。你是否准备好像我们这样加班加点？你是否准备好像我们一样，公司内部大家砸桌子、放板凳，大家互相3天5天不讲话，但是最后还得一起干？这些是转型的痛苦。我们都觉得转型很重要，但你愿意为此付出代价了没有？所以这是 BAT 也好，之所以成为 BAT。背后的强大的动力，因为我们相信未来。记得我去年讲的话，很多人因为看见而相信，但是我们这些人因为相信而看见。我们相信它是未来，我们看见它是未来，我们把它变成未来，这个才是转型中我们每个人都要有的东西。当然，我觉得刚才华为同学讲，很多人担心这个，要么你成为平台，要么你被平台化。我自己就觉得，其实被平台化也是蛮好的事情。